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看《Go Go 共學吧》。今天呢，民族又會來教大家做料理了。今天要來做這一道菜東補哦，呢度有當到嘅膠原蛋白，我來做兩個就會飯條混豬腳。首先呢，我們先來認識我們的食材，就是這個豬腳。豬腳的客家話呢，就是叫做豬腳。豬腳。那現在把它汆燙的時候，記得稍微過一下，主要就是把它的血水去掉。首先呢，會在湯裡面加一點薑片，是去掉豬腳會有一些人家怕肉的腥味。看我們的豬腳啊，剛才有先燙過，所以上面呢就比較不會有那個血漬。接下來呢，要放我們這個很營養的花生。好，那我們就讓它下去燜嘍。哇，我們等了2個小時，總算豬腳已經煮到，你看咕溜咕溜之外，膠原蛋白跑出來，再鹽巴下去呢，就可以讓它變得比較鮮一點點。鹽巴也是我們今天要學的客家話，就是養。最後面呢，我們還加一點點米酒，讓它讓它香氣更濃一點點。待會就讓試吃員來品嘗，看看到底好不好吃嘍。妹妹敢吃豬皮嗎？敢哦。好，你吃吃看這個有沒有燜得爛爛的了？有一種乳香。那我可不可以教你們講一句客家話好不好？就是豬腳燜得爛爛的才好吃。客家話就是豬腳燜到落落，張後生。豬腳就是豬腳，豬腳燜到落落，張後生。真好吃，豬腳燜得真好吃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朋友們，今天我們做這個花生豬腳是非常成功哦，據說連工作人員吃了啦，他們都覺得讚不絕口。當然嘍，我們也學到新的詞，來複習一遍吧。來看第一個詞就是豬腳，豬腳。第二個呢就是鹽巴，鹽。記得嘴巴要閉起來哦。第三個，我們來學到一整句話，來看到豬腳燜得爛爛的才好吃。豬腳燜到落落，真好食。豬腳燜到落落，真好食。下一次動手 DIY 做做看吧，其實很簡單哦，重點是要用耐心來等待。好了，我們下次見，拜拜。